焦虑是什么呢？焦虑就是不断的反刍同样的事情那产生一些身心的疲劳，大脑对同一件事情想不停，然后带来的恐惧感，然后占据你大脑的资源，那身体产生了心悸、胸闷、肠胃不舒服，头昏脑胀的，这就是焦虑我想每个人都有焦虑的体验那有的比较严重，是整天都在焦虑的，甚至出现恐慌的症状。那忧郁是什么呢？忧郁跟焦虑其实是一体的两面，就像一枚钱币的正面跟反面。那忧郁可以看作是一种比较隐形的焦虑那焦虑可以看成是一种比较显性的忧郁所以焦虑跟忧郁在大脑呢，在机制上甚至是重复的、重叠的，所以你可以把它看作是同一个病，同一个病，它们算是一体两面。所以治疗焦虑的方法呢，同样也可以来治疗忧郁的方法。所以有时候你吃那些抗忧郁症、血清素的药，也是拿来焦虑治本的。那你到底是一时的焦虑、一时的忧郁，还是你的人生过程这20-30年来，你不断反复的焦虑、忧郁、焦虑、忧郁，甚至没有停过？如果是一时的是人之常情我们不是住在温室的花朵，所以我们难免遇到一些灾难或倒霉的事那些事情呢，让我们失控，那产生焦虑、忧郁、恐惧、恐慌，那这个是人之常情，这个不算是病比如说亲人过世了，甚至现在大家都养宠物嘛，很喜欢的狗狗、猫猫死掉了，结果呢，忧郁多久？忧郁了半年那半年都算合理的呢。那忧郁超过半年到1年2年，那就是有一点超过的。好，那这都还算是这个适应困难症而不是典型的焦虑症、忧郁症。那什么是典型的呢？就是莫名其妙的会忧郁起来，莫名其妙的恐慌起来。那有时候也没遇到什么大事可是我们大家都会把事情呢栽赃给一些小事然后当作是我们焦虑、忧郁的原因唯一的原因那这样就不对了。如果你有长期反复的发作那应该是一个生理的问题，背后有一些神经学的基础。那镇静剂在干嘛用的？镇静剂就是一个快速有效给你买时间用的一个药物你有没有吃过镇静剂？镇静剂吃下去以后，你马上获得平静，那种感觉10年的修行都还没办法马上拿到的那种平静感，来得这么方便、快速、有效，怪不得大家这么喜欢。那既然这么好的东西可以天天用吗？常常用吗？那我们获得不了幸福，我们可以天天吃吗啡、吃大麻吗？我们精神不佳，天天用安非他命、cocaine 吗？可以这样子玩吗？当然是不行这种大脑极致的药物不能够天天来玩它了。每天玩会怎么样？第一个，它会变成没效你本来吃一颗，天天吃，吃了一阵子，怎么觉得效果不好了？那你就要加量你不加量没有效果，甚至你如果说我不吃了，你退不下去就好像你进入那个黑社会，进入帮派你说我不玩了，我要退出黑色江湖，然后老大说可以退出啦，留下一只手我说那留下一根小手指头可不可以？好，勉强可以了所以不是说你要退就可以退的。所以呢，这个镇静剂偶尔吃，救急吃，非常好用它算是人类医学的进展可是你把这种宝贝的东西拿来天天吃，那会产生什么结果呢？第一个，药效没你预期的，天天过好日子每天吃的结果就是越来越没有效第二个，你到最后已经不是为了得到镇静剂的好处吃的，你是怕得到镇静剂不吃的坏处，戒断的症状吃的。就像吸毒的人，一开始吸毒很开心很舒服很美好到最后为什么拼了命要吸毒，甚至犯罪去吸毒？就是因为不吸毒的时候所带来的痛苦已经远远超过带来的那个舒服感了所以痛苦很可怕，所以必须要一直吸毒下去。所以镇静剂也有同样的，
还有这个上瘾性，就是这2件事情。所以啊，既然镇静剂呢是很美好的东西啦哈，张无忌的妈妈叫殷素素嘛，殷素素跟张无忌说哦，女人很可怕，漂亮的女人哦更可怕，所以镇静剂既然这么漂亮哦，你一定要小心它。那我们要怎么使用镇静剂呢？来下一章，镇静剂要怎么用？镇静剂它本来就是拿来救急用的，救急用的。比如说你现在很恐慌，你到了医院，医生就给你打一针短效的镇静剂，马上让你平静。好，那你这个在家里呢，这个突然恐慌焦虑起来怎么办呢？赶快吃一颗镇静剂。晚上睡不着，然后明天有大事，赶快吃一颗镇静剂，这是 OK 的啦。这个药本来就是这样子用的，救急用的。但是聪明的台湾人啊，把它变成天天用啊，长期用啊。在美国，如果情绪疾病的人大概只有1成多的人呢会用镇静剂而且只用短期，大概1个多月。在台湾呢，大概有80%多都用镇静剂。如果镇静剂这么滥用的话几乎是治百病啊。就好像以前的内科全部都用类固醇治发炎的疾病，所有风湿免疫都是吃类固醇，所有神经科、精神科的疾病都是吃镇静剂，那这样医生就没事啦，对不对？滥用的结果后面就要还了。那反复焦虑反复忧郁，到底要如何治本呢？刚刚方医师说，那你救急的药准备好了，那有没有固定吃的药来治本的？我们看这张图焦虑忧郁的人也不是天天都在过苦日子的，有时候焦虑，有时候不焦虑，有时候忧郁，有时候不忧郁，但是它的频率太多了，就好像一个不安定的弦，或者是在停泊在港口的船，起起伏伏的，动动荡荡的。那什么东西可以让它平稳呢？让这艘船不要动荡的东西是什么呢？那个锚是什么呢？就是血清素药物。血清素药物可以让这个动荡变稳定。所以要让一个长期有反复焦虑忧郁的人变稳定的方法是什么呢？就是血清素的药物。那我们再复习一下血清素作用的原理。血清素是神经细胞自己制造出来的一个神经传导物质，它在大脑里面制造出来，然后分泌出来。那分泌出来呢，它会遇到2个，一个是踩刹车的，就是让这个大脑停下来；一个是踩加油的，让大脑往前进。它常常都有这样子的一个机制同时有加油的受体，同时有刹车的受体。那因为血清素很宝贵所以呢，它必须要回收回来重新利用。那它停留在这个神经细胞外面的时间，你知道有多少？不到1秒钟大概只有0.1秒、0.2秒这样子的一个时间就不见了，来一下秀一下，快闪一下就不见了。那这就是血清素作用的东西。那血清素你看那有一个回收抑制剂，那个回收抑制剂呢，专门把细胞外面的血清素再回收回来重新利用。如果今天有一个药物可以把那个回收的地方把它挡住，让它回收比较卡卡的，那是不是可以大量增加血清素在细胞外面作用的时间？只要增加个一点点，那就效果就增加很多了那挡住回收的药物是什么？就是大家平常都知道的，最早以前的百忧解，那后来千忧解，然后常用的乐富德，那一个最安全的、最稳定的、最干净的药叫做德叙安利优缓优乐或者利普能。那这个药呢，因为它干净，没有其他的作用，所以被广泛的接受、广泛的使用。那如果这样药效果不够呢，还有一个叫月康。月康呢，算同时含有正肾上腺素的回收抑制剂的效果，所以是双重的，所以它的那个产生的这个反应更强更大。那血清素回收抑制剂作用在这个回收的那个门口上让它大量增加这个血清素在细胞外的时间细胞外的血清素作用增加，它会作用在哪里呢？你知道外面有2个东西等着它，一个是踩刹车的，一个是踩加油的。结果你猜会先怎么样？它先踩刹车，踩刹车的结果就会造成呢先苦后甘
你本来血清素已经不够的呢，结果你吃了血清素回收抑制剂，增加血清素，竟然先踩刹车，造成你的症状更差。本来忧郁的更忧郁，本来焦虑的更焦虑。它必须要过了一段时间呢，才同时踩刹车跟加油，让产生甩尾的效果。我们下一章，比如说啊，我把这个这样子来解释哈，我们血清素回收抑制剂啊，挡住回收啊，结果呢，血清素在细胞外作用的时间变长啊，相当于血清素增加，结果它作用在刹车上比较早发生了，所以先刹车了。血清素已经不够了，还被刹车，而且它不仅刹自己的车哦，它还会去刹多巴胺的车，所以造成大脑更没力。那更没力会有1-2个礼拜很累，更忧郁，甚至跑去跳楼。那这个也是没有办法了，先天上的一个限制啊。可是你在等在期待大概2个礼拜后，它同时踩刹车跟加油之后，他就表演那个汽车的甩尾了，因为汽车要甩尾，同时要踩加油跟刹车。那最后焦虑跟忧郁呢，长期下来就会稳定，那我说了你的大脑要转型啊，你本来是一个波涛汹涌的起起伏伏的大脑，结果呢，你要让它转型，你要让它金蝉脱壳，你必须要熬过那2个礼拜左右的转型期。它血清素增加是马上的但是同时踩刹车跟加油需要一小段时间。来下一章，那药物是不是只有血清素回收抑制剂？没有嘛，药物还有一个类型叫做血清素第2型受体抑制剂，听起来很拗口，对不对？那个第2型受体呢，就是刹车的受体啊。今天如果我们有一个药物可以把刹车的部分关掉，那是不是车子就可以缓缓前进了？你看我们车子如果不踩刹车，它是有点缓缓前进的速度。如果我们放掉刹车，不踩刹车，把刹车关掉，它就会缓缓前进。那个增加血清素的量呢，就只有一点点，没有刚刚回收抑制剂那么强把刹车关掉，就相当于刹车的刹车所产生的力道刚好足够拿来熟睡。我不是说熟睡需要用一点血清素吗？太多的血清素让他睡不着，太少的血清素没有办法熟睡。所以如果你睡觉前吃血清素回收抑制剂，像百忧解、千忧解、离忧你有一半的机会是睡不着的，因为血清素太高了。那怎么办呢？我们就用这一种温和的血清素的药，叫做刹车的刹车，第2型受体抑制剂。来下一张。所以大家看这张图比如说你吃离忧啦，离忧就是我刚才讲的最常用的利普能离忧，这个药呢，它就是拿来忧郁用的，因为它增加的血清素比较多一点，可以到8成如果你再多加1颗变9成，大部分吃1颗就已经到8-9成了，就已经够了。吃2颗的投资报酬率太低了所以吃1颗，那就可以得到治疗这个忧郁、稳定忧郁的效果。但是如果你吃那个睡觉用的比如说有一个药叫美舒郁一个粉红色圆圆扁扁的那一颗药呢，它就是血清素第2型受体抑制剂。然后它药单上它也写治疗忧郁但是治疗忧郁的效果不够好，要吃大剂量才会得到治疗忧郁的效果。那它拿来干嘛用呢？它因为它是血清素第2型受体抑制剂，也就是方医师讲的刹车的刹车所增加的血清素力道刚好拿来熟睡所以我们就大致上把它分为熟睡用跟忧郁用的。我们来看这个哪一些药是血清素第2型受体抑制剂呢？因为现在病人都已经这个很专业了所以我们已经进到这个药学的课程了第一个药叫佩尼安佩尼安是第1代的那个抗组织胺可是它在第2型受体抑制剂的表现上它是第1名的呢。它这个药很厉害，就是因为它是第一代的它其实是那种早期的抗组织胺所以晚上让你不会痒，这个鼻塞的眼睛痒的皮肤起荨麻疹的就靠它。那因为它还有
这个抗胆碱的效果，所以呢，它还可以减少你夜尿，它有这个第二型血清素的效果，所以它可以帮助你熟睡，那不是很美好的事情吗？好，那第二名的药是什么？第二名的药叫米玉婷啊，这个大家应该也听方医师讲过，甚至有人已经在使用了。米玉婷这个药呢，它几乎就是很多刹车的刹车了，它不只是血清素的刹车，它还有其他的刹车呢，所以它产生的效果是多重的，甚至它还有血清素回收抑制剂的效果。刚刚方医师提到抗忧郁用的血清素的回收抑制剂，所以它是一个多重的效果。所以它增加的这个忧郁改善忧郁的程度很强，帮助熟睡的能力，甚至你一开始如果傻傻的吃一颗你可能睡一天都还没有醒，那它增加你的食欲，所以它一个药有3个好处呢：睡觉、心情、食欲，很适合什么人吃？老太太、老先生啊，这3个都不好的啊，或者说已经癌症化疗的病人啊，这3个也都不好啊。很适合吃，那因为它太强了，所以怎么吃？吃1颗可不可以？吃1颗一定会倒，吃半颗，有些人甚至连半颗都不行。吃几颗？吃1/4颗，1/4颗吃个几天，然后再变半颗，然后半颗如果稳定就半颗了啊，不稳定那就再吃1颗啊。那基本上这个药是很厉害的药。但是方医师把它塞在这个血清素第二型受体抑制剂这边介绍。那第3名的药是什么？就是早期的药叫妥复脑圆圆小颗的，低剂量呢是三角形，高剂量一点是圆形。那第4名才是美舒玉令。你看这个小朋友在这个位置上他刚好扮演拿来熟睡用的平民药物熟睡用的平民药物那第5名呢，它也有抗忧郁效果的，叫做凡多散。好，那有没有更厉害的药来治疗忧郁症呢？有的，早期的药都是单一功能的，后来的药呢就是全方位的，很多受体包含第1型受体、第2型受体、回收抑制剂，它全部都来了啦，几乎7、8个机制在里面那有没有这样的药？有，这几年都有这种药，比如说有一个药叫敏特斯那算高级药了，全方位的进攻药把你的血清素所有的体系治得服服帖帖的，所以这种药也是可以考虑的。好，最后一章。那焦虑忧郁怎么办呢？焦虑忧郁如果是一时的你就吃治标的药镇静剂随时都可以吃但比较不要天天吃好不好？第二个，焦虑忧郁要来治本因为你已经证明你有反复发作的生理性的问题你不要再过那一种起起伏伏的，人家说什么海海人生海海人生，那不要过海海人生，你就要用这些药帮助你因为你已经有一点不稳定了你需要稳定第一个药，最弱的药，血清素第2型受体抑制剂，那它因为太弱，所以它对于治疗焦虑忧郁效果不强，所以它被写抗焦虑、抗忧郁症抗忧郁剂其实是冒牌的它主要是增加熟睡的功能，但其中有一个大咖的叫做米玉婷，它是躲在这里面的。那第二个血清素回收抑制剂，大家吃的百忧解、千忧解、离忧就是这一类型的药。最后如果说都治疗不起来，那怎么办呢？那就全方位的进攻药，像敏特斯之类的。那因为很多观众越来越专业那他们对于他们自己的药物也是求知若渴所以方医师呢，利用这一集呢，把如何治本跟各位做一个详细的介绍因为医学的事情呢，本来是医生的事情但是现在医学这个传播文化进步每个人都想知道医生给我的药是什么，为什么有效，目的是什么，甚至你可以用这些知识呢，去跟你的医生讨论我跟你讲，如果你比医生专业医生会对你很尊敬甚至会回去念书了。好，以上是分享，谢谢各位。想要从医学的角度来了解人生的问题吗？记得按赞、订阅、
开启小铃铛，分享给所有的亲朋好友，让我们一起提升台湾的医疗文化。